2003 7.2 长征后，大小余震不断，建筑龟裂倒塌频传，也唤起民众对建筑的安全意识。位在西门町成都路上的这栋8层楼老透天，可以看到呢1到8楼的外观全都装上了像这样子的阻尼器防震，格外引人注目。巨大钢骨斜撑在每层楼的建筑外观，图景象让不少路过的民众都忍不住多看几眼。建筑师透露，这个装置就是俗称的制震器，通常会安装在新建案中的低楼层，用来增加建物耐震系数，降低建筑物的摇晃程度。几年前就有被鉴定为是危楼，所以需要加装那个东西来巩固它的基层建筑。在最近地震频繁之前，它里面所有的住户店家就被强制搬离，因为它隔壁在施工。就是一片这样子薄薄的而已啊，就是它一动啊，所以它怕它的那个支撑不够。正常来讲的话是要在内部会好一点，现在它是坐在外墙，那你就想，我明明可以做整段，但是因为受限墙壁的关系，它只能做一半，那你就想只有一半的效果一定没有整段来得好，它是补墙的方式，所以也没有办法。根据附近店家透露，这个制震器原来已安装多年，当时是因为隔壁建物正在进行拆除作业，怕结构支撑不住，才会在建筑外观加装制震器，不过效果有限。那以预算来讲的话，当然钢梁钢柱大概会是比较贵的，那另外会相对更贵的就是像斜撑，看你的楼层数，如果越高的话，那你组数越多，当然就越贵。制震器一组要价30万元不等，以老屋来说，10层楼每层楼一组做补墙，成本可不便宜。不过这栋老公寓去年开始早已人去楼空，近日地震频传，建商也加强火力，积极洽谈都更重建。三选中六的副词，台北报道。